真的觉得非常值得，尤其是扁桃腺的部分，一劳永逸，打呼真的改善很多。所以如果晚上常常睡不好的话，真的可以考虑去做扁桃腺跟鼻中隔弯曲，还有下鼻甲肥大。1、2、3，什么意思？今天我们要干嘛？今天是一部没有任何人想要求要看的影片。昨天阿铁还问我问题，他也很想做这个手术。说切扁桃腺哦。对，我今天呢就是要来分享我拿掉我身体的2颗东西，然后还有鼻腔内挖出一大堆东西的过程。你可以不要这样吗？我怎样？其实我是主角，我们跟观众都好想知道你经历了什么过程哦。这手术真的很多人需要做，但是大家资讯又不足，所以我决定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但其实我已经做完，已经2年过去了。好，所以你是为什么要去做？好，首先讲为什么有哪些人需要做。呼吸中止症。对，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这种人很需要做。就是如果你的鼻道很狭窄，然后你这边有很多阻隔，然后你就可能睡觉的时候打呼很大声。因为打呼的成因有很多种，然后这个是一个成因。所以扁桃腺在哪里啊？就是在嘴巴深处的2侧，最深处会有一个平面嘛，的2侧就是有2颗很可爱的球。那有些人会特别大，有些人是正常的 size。第二个就是你长期过敏性鼻炎，你常常吸不到气，像我以前一样，我都一直打喷嚏。你是都不会过敏？我很少过敏啊。你真的是你要感谢你妈给你这样的体质，因为台湾超多人感谢我爸妈。台湾超多人都会过敏。然后第3种就是你常常因为扁桃腺发炎会发烧，如果1年超过大概5次以上感染发烧的话，你就可以考虑切掉扁桃腺。它是一个不重要的器官，是不是？到青少年之后，它就完全就是一个只会让你用来发烧的功能。对，它就是用来让你疼痛，然后让你下地狱的功能。然后以前就是1年发烧会因为它大概5、6次都有可能，然后烧的话就是全烧、高烧那种，然后很难退。因为割扁桃腺要全身麻醉。哦，是啊，要全身，所以我终于可以体验。你有全身麻醉过吗？没有全身麻醉过啊。全身麻醉很可怕。为什么？很像被迷奸。就是你会突然失去意识，要断片，然后就下点痛之类，就是断片然后醒来，我是上体很痛。但是如果你只要做鼻中隔弯曲跟下鼻甲肥大切除的话，只需要半身麻醉。小 S 做过鼻中隔弯曲，就是有些人会觉得他鼻子有点弯弯的，就是鼻软骨这边，因为他鼻中隔太大塞不了，然后你的鼻子没有那么挺，他就这样弯一边，鼻道里面就会有一边是常常被堵住的，所以会造成你呼吸不顺。所以如果你呼吸是因为鼻中隔弯曲而不顺的话，你也可以考虑去切除。然后我的话是因为过敏性鼻炎会导致下鼻甲长期的肥大，最后的扁桃腺也是肥大，因为反复发炎。那扁桃腺这就是会让你学到知识的一集，好不好？那各位观众，如果你以前就看过，这是老高跟小莫吗？那这个扁桃腺它是用来做什么的呀？它现在就是让你发烧，然后扁桃腺有分1到4级，没有用哎，它真的很没有用。你给我闭嘴！它会分1到4级。我的话，医生一张口看说你这个第4级一定要拿掉。那第一个就是你要找可以开扁桃腺的大医院，这是大手术，因为要住院，然后要住5天。哎呦喂哦！你就一直发出这种音效。对，这就是我的功用。对，我那时候是去慈济医院挂号，然后他顺便看你的鼻子，因为这2个可以一起做。有些人问说鼻中隔拿掉会不会让鼻子？你说鼻中隔你也拿掉啊？对，鼻中隔也拿掉。鼻中隔跟鼻构造挺不挺其实没有太大的关系，因为鼻挺不挺是上面这个硬骨这边决定的。对。所以外形上不会有变化，不会太大的差异。可是如果你鼻中隔真的弯得很可怕，有些人可能鼻头天生会有点扭曲的感觉，那种做就有用。然后主要是拿下鼻甲，然后我有去查一些后遗症，基本上扁桃腺后遗症几乎是没有，唯一要注意是术后会出血。那这跟我另一个故事有关，大家一定要注意。今天不会有2集吧？然后鼻子的后遗症会是空鼻症。空鼻症就是你吸气的时候会感觉到你吸不到气，因为太空了，没有阻力。好，第1次评估完之后就可以安排手术日。然后你在被推到手术房的时候，你是有意识的？有啊。在手术台上才会被麻醉。你说在病床上就被麻醉，麻醉师在病床台一直然后手术麻醉，他直接跟那个人说，这个推到垃圾场。所以你就是像那个电影在演说被车祸的人，对，就是看着天花板这样，然后一直光这样过去这样。然后呢，到手术台上，那有人跟你聊天吗？有没有人跟你说先生不要紧张？他说，你爸爸妈妈呢？
的家人来陪你。没有朋友吗？你是外地人对不对？你有家人吗？有朋友吗？有人关心你吗？我到手术前一刻我才想起来，我其实鼻窦炎还没好。手术前我最后面要主治医生一眼，然后主治医生气疯，你有鼻窦炎，你怎么还来开刀？你怎么不先跟我讲啊？现在要开刀，我要怎么办？我就是想说啊，最后再告知一下应该还好。就因为什么是鼻窦炎是什么？鼻窦是在这边，然后发炎，然后就会很多脓鼻涕出来。我以为好了，但是就是还是会有零星的脓鼻涕这样子。然后就跟医生说，我想说开刀前再说就好了吧。你看人家说跟不说有差吗？我是想说还是告知一下，不然他觉得我鼻屎怎么那么多，就怎么会有绿色的脓鼻涕这样，然后他就气疯。所以大家做这个手术前，一定是鼻子跟扁桃腺是要好的状态，就尽量不要发炎。鼻子流血的时候很难去止血，所以你如果鼻子开刀被塞满东西去止血，所以被塞住大概要塞2个礼拜，然后不能这样拔出来然后喷，然后再塞回去。你就拔出来然后开始喷血，然后拔出来然后喷鼻涕，然后再塞回去啊，像动漫人物那样。对，不行，就过度出血，需要一直塞里面2个礼拜啊。对，这个手术很可怕。等一下，医生就这样生气完了。对，医生啊，我都要开刀了啊，开刀他下面还有很多病人，他不能跟我要骂1个小时吧？我就躺在那边给他骂。你就马上说，先帮我麻醉。不要帮他麻醉，我要让他知道我有多生气。在手术之前，医生会跟你确认说你要用哪些自费耗材，跟哪些健保耗材。那基本上这个手术全部都可以健保给付，但是你会很痛苦。鼻子部分，鼻子开刀就是一种耗材，就是刚刚说的止血的敷料。那你刚刚说可不可以拉出来？可以，就是传统健保的给付是凡士林加纱布。哇，好赞哦！它就是纱布把你整个塞进去，然后再加一点点凡士林，但是你会流血嘛？那如果结痂的话，它就粘在上面，所以你要整个抽出来的时候很可怕。等一下啊，所以那个是它是会分解的，是不是？这个是自费的，这个传统纱布就是健保的。然后你说你在诊所当天，他就会拿像业务员一样拿出这个来给你选，就是耗材，就跟你看牙医一样，给你选牙齿。那你就应该体验这个看看啊。好，反正那时候我是自己花钱，花9000块去买那个棉条。不是，到底谁会在看完这张图之后选说，好，我要那个痛的要死的传统凡士林纱布？他可能会画一些什么地狱，然后魔鬼的符号，辣椒，然后5颗辣椒。那个棉条就是塞进去之后，它就像海绵一样，是吸了之后它就膨胀，塞到最满，然后最后会从你的鼻孔就喷出来。就是让你鼻涕或者是鼻屎一样，像大便一样。它的颜色很像屎，所以而且是无预警刀，很大坨，但你这样喷出来之后，鼻子可以站满这样子。然后它是一长条，它不会中断。没有，它有些会有形状，然后有些会碎裂，就是鼻腔真的很多东西。这个是鼻子部分开刀的耗材，扁桃腺的部分只能选刀，传统的手术刀，然后另一种刀是自费的，好像2万多块，是低温电浆刀，听说术后会比较不痛。网友大家都做一次啊，所以其实有无从比较。我就选择他说有一种敷料，是你用传统的刀，但是你可以选择这个自费的敷料，敷在伤口上，不要跟食物接触，你会过得比较好。对，然后那时候就选择那个普通的刀，那个1万，对，普通的刀，然后再加1.8万。好，我们现在回到做手术的部分。做手术的部分，他就跟我说，他就给我一个面罩洗，他就跟我说，哎，像这个是纯氧哦，然后我就纯氧，好啊，好，我大概吸第2口的时候，我就断片尖叫，我就是这样，这不是纯氧，就是我这样，对，少骗我，大概就是一个弹指我就晕了，真的很刺激耶，就是如果外面要到嘛，就开始有人在拍我，然后那个时候手术已经做好，然后那时候感觉就像我快要被淹死了，我就是在海里面，感觉已经密闭大概半个小时还1个小时，就完全没有吸到空气，我就起来，真的是这样子，我就是超大口吸气，因为我的鼻子已经被塞满这个东西了，我不能用鼻子吸气，然后我只能用嘴巴，但是我嘴巴那时候这边整个像是肿起来啊，你知道有一种刮萝卜，红萝卜那种刨刀，有人拿那个东西在刨我的那2侧。其实你已经做完了。对，我那时候已经就是刚做完，就是这么痛，而且麻药还没有完全退，超级无敌有人听完会想去做吗？就是超痛，然后我又要
不断的呼吸，我不知道为什么我那么缺氧，呼吸就痛。但是我同时这边超胀又想吐，整个大胀气，就是很想吐，我以为我要吐东西，在弄你，就是他一直帮我灌那个氦气，灌氢气进去。这边慈济医院的那个医生都是。但不老实讲，你有鼻窦炎啊？反正我就是感觉那时候就很想吐，因为我有看那个麻醉有很多自费啦，麻醉有什么那个到底是有多少东西可以选？医院这超多自费号才可以选择，你知道医院有一个大海报哦，就是针对麻醉的，有一个什么，有一个是快乐苏醒，然后那个海报，快乐事情就是不会打你而已。那个海报就是有一个人像刚起床的样子，可能是药的选择，麻药的选择，我不知道。按的是什么痛苦苏醒啊？就是一般的，没有花钱的。刚打完麻药苏醒之后会很想吐，我以为我也要吐了，因为跟我第二次全身麻醉的感觉完全不一样。我就想说，为什么可以差这么多？安详的这样张开眼睛，很美的这样张开眼睛。没有人叫你，没有人叫我，我就自己这样很安。然后你也没有选那个快乐苏醒。对，没有选快乐苏醒，我就第二次真的很安详，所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反正打完就很想吐，然后那时候就是不断吞口水，呼吸，喘，呼吸，然后在复苏室大概1个小时，真是人间炼狱。手术完当下的第一天是这样子，然后鼻子被塞满，不能用鼻子呼吸，但是我嘴巴非常痛。然后又必须要用嘴巴呼吸，嘴唇跟舌头都非常的干，像沙漠。不能喝水啊？麻醉后4小时不能喝水。然后我第一天也没有吃东西。那你呼吸有声音吗？刚看完有声音。然后隔壁的病人呢？没有，隔壁病人都在吵。那时候总统大选，然后他一直在听韩国的政见发表会。这也是我住院的第2天。我声音像这样子，没有办法发出正确的声音来，然后鼻子还会渗水。他欧了探斗音乐，你又不是打他？我没有力气，他可能预料到周遭人都是想骗的人，所以他在这样用声音霸凌我。他终于到一个地方可以称霸。对。他每天早上7点就会6、7点就会播这个播2个小时。我们这一世代就是只会这样子抱怨。你说不然我要这样拉开窗帘上拍他吗？那吵够了没呢？然后第一天就是都没有吃东西，因为吃不下，就是太痛了，我就只能一直吞口水，然后又很干，像撒哈拉沙漠一样很痛。我真的建议，如果你承受不了这种痛苦的话，你鼻子不要一起开，没有办法用鼻子呼吸，真的很痛苦。鼻子非常的肿胀，因为它在塞满东西嘛，我全部鼻子的粉刺全部被挤出来，然后就是一种青粉刺，然后超级肿，这就是你本来的样子啊。所以我第一天就是这样的状态。然后眼睛也要有吸血的东西，因为鼻子这边如果这边满的话，它会从眼睛这边喷出来。你跟 Billie Eilish 一样哎，而且是血哦，所以我这边会一直有血，有血这样流出来。对，然后这样子感觉就是被那个失恋之后被她男友打，然后看到那个被一个冰袋打，对，冰袋掉下来打到你，然后眼睛也很肿。等一下那个是要干嘛？冰敷，因为鼻子冰敷不能直接冰在这边，它只能冰在这里，然后要掉那个冰袋，然后那冰袋控制不好，它会整个打在我脸上，然后就是整个冰在压我的脸，然后这边又一直渗血出来，一直渗血水，然后要一直擦，然后那个血又干。我第2天才开始吃一大堆布丁、豆腐、高蛋白、冰淇淋，我第2天只能吃这几种东西。然后重点是完全没有味觉，所以要做这个手术的人要有心理准备，你可能会暴瘦。你可能暴瘦。你术后7天，这些东西全部都一定要是冰的，完全不可以吃任何热的东西。就算是温的，也只能是常温偏冰。然后稀饭大概是我第3天、第4天开始吃，然后也是冰的稀饭。我这2年就再也没有经历到扁桃腺发炎的痛，然后喉咙痛也很少。1年是要去小诊所，大概6、7次的人，然后我这2年几乎都没有去。就是把你下辈子的痛都是在这边就累积完了。好，然后出院之后就是完全没有味觉，鼻子开始通，慢慢通，慢慢有东西出来的时候是大概是第10天。
才有东西，又觉得有一侧通了，它会分两边通。所以你这5天全部都是用嘴巴呼吸啊？全部，我几乎前10天都是用嘴巴呼吸了。哦。晚上要全程用嘴巴呼吸，超难入睡。对啊，非常难入睡。然后痛有分2个阶段，刚术后完痛会递减，然后到第10天的时候会再到最高峰，因为那时候刚好结痂，然后结痂完之后可能会开始脱落，你吃东西会开始有点拉扯，拉扯到就会超痛，所以那时候第2个痛的高峰，所以总共会痛2次。接下来要分享我切出来的东西了，如果大家不喜欢看血腥的东西，请跳过10秒。好，那我先走了。这是什么？我特别跟医生要的，不然他不会给我看。这是什么？这个是扁条线，好大哦，4公分，这么大。所以我2颗东西在这哦，我有2颗东西堵在这。他说里面有肿块，然后他有帮我拿去化验。你说这样癌症的肿块吗？他说是良性的啦，但以后会不会发展成不一样的我不知道。所以扁条线如果放着不切的话，其实也是有可能会窝藏或长一些不好的东西。然后上面这个东西，这个就是鼻中隔，它不是把它整个拿掉，那么多零件，这边是鼻中隔部分，两边是下鼻甲部分，就是他爽切多少他就切多少。对，他说，好可怕。对啊，有人自由发挥。你看，这些都是堵在我鼻腔里面，让我没有办法呼吸的部分。下鼻甲切完，鼻子真的畅通完之后，我真的是人生23岁以来，真的是呼吸到新鲜空气。但是现在又完全回来了。你说鼻中隔啊？没有，鼻中隔不会，但下鼻甲还是会肥大。我那时候半年回去回诊，然后医生就看我的鼻子，就说哇，这下鼻甲又回来喽。但是这个呢，可以在门诊手术做电烧就好了。这个就是要自费，但是如果你有把保时之食物，一般都会有。我那时候，如果你是做需要讲话的工作，术后其实没有办法讲话。我现在在华里实习医院，今天是第4个晚上，每天都要出门。我出来了，然后我的声音是这样，讲话鼻子会很想流眼泪，就是很痛苦的一个手术，所以大家真的要有勇气来做这个手术。我真的没有很想哭，可是就是一直流出来。我那时候就是有些音没有办法正确发出来，拉扯到的时候会很痛，所以你不会想要大声讲话，然后没有办法字正腔圆。就是大概半个小时就有这样的纱布出来，要一直换，半个小时就要换1次，然后我就是一直只能吃粥，吃好几天。冰的粥哦，这大概第7天才可以开始吃这种东西，然后这全部都是冰的。那你最后多花多少钱？第2次完全是我额外的嘛，然后是挂急诊。第2次我就付了1700，然后其他都是健保。哇，其他都是健保支付，插管自费。哇，便宜得不得了哎。对，健保真的很赞。然后第1次的话，我住的是健保房，住了5天，然后总共花的是3万多。因为我买的那个自费号才是18000。再加上一个那个材料费是那个棉条是8000块，8000块的棉条，证明书我不知道什么，还有一个奖状，对，扁条线割除完成，扁条线割除生存者，有个奖杯，然后回答一下观众的问题。脸型的部分这边我是摸不出来啦，但是如果真的很大很肿的时候，这边是会肿的。声音我自己觉得没差，我好像我还录一段手术前要唱歌。什么存在？今天爆炸前，今天爆炸前。唱男生的 key。好，大家自己听看有没有差啊？哦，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副作用，就是我那时候不是说术后没有味觉吗？是渐进式的恢复，但是很慢。然后嗅觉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因为一般来说动这2个手术是不会影响嗅觉。但是我嗅觉就丧失了大概半年，我只闻到2种味道。然后半年回诊之后，我问医生，医生说，我也不知道那就喷个类固醇看看会不会改善。我是过了1年之后就神不知鬼不觉的嗅觉才回来，很慢的恢复，真的觉得非常值得，尤其是扁条线的部分，一劳永逸，打呼真的改善很多。我以前当兵是那个旁边人真的嫌我很吵，差点被排挤，比较凶，但是我现在跟我室友睡在一起，或者跟我姐睡的时候，她都说我只有轻微的呼吸声，就不会有打呼声。所以如果晚上常常睡不好的话，真的可以考虑去做扁条线跟鼻中隔弯曲，还有下鼻甲肥大，给自己一个礼物，也给你身边跟你睡觉的一个礼物。
好的，以上资讯分享给大家，大家掌声鼓励，谢谢我们的燕如分享她的经历给我们，希望可以带给一些也需要想要做这个手术的朋友们一点想法跟一些心理建设。那再次感谢我们燕如今天来这边跟我们分享她的经历。节目主持人，我是上节目分享对，奇闻异事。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边结束喽。那我会再把我那时候打的日记放资讯栏的。哦，那燕如在这边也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她在那时候在手术过程当中打出来的一个此时非常详细、非常白。感性的一个日记。如果还想要看燕如做什么手术的话，也可以在留言区建议我们。我那一年去做这个手术，然后再去做那个雷射眼睛，然后又去打皮秒，然后我爸每次看我说，你现在是拿你的身体在当才艺是不是？什么意思？去开上一大堆手术，然后去赚钱。不要这样子乱，你会不会下次做什么变性手术开箱给大家看？那个应该赚不回来的，太贵了。赚不回来。好，什么意思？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好，接下来术后第10天，因为我已经10天吃之后就很痛苦，然后那一天我想说，好，我今天要对自己好一点。我要吃牛肉面。我要去吃8方云集的线下水饺，我想吃好吃的蛋白质，我吃蛋白质烤吧，反正就虾子好不好？5颗线下水饺，然后我就吃。我那时候我觉得我已经很细嚼慢咽。有烫吗？我就放冷啊，还是要放冷，还是要放冷。有放冷。吃完就很开心，然后就睡个午觉，然后这样起来，打开嘴巴，全部都是血。我那时候在睡梦中，我就一直在吞口水，然后我就觉得，很像要吐的感觉，会有点燃烧，会像胃食道逆流，然后有点像胃酸要冲出来的感觉。因为我刚吃饱就睡午觉，所以可能是胃食道逆流要冲上来。说不定你在吞自己的血。对，然后我就想都没有差，我就睡了2个小时。我中午吃的我就睡了2个小时。起来我没有马上检查嘴巴，然后想说嘴巴怎么那么的那个咸，很咸的感觉。我就在吃一个威化饼干，塞进去，我这样嚼，然后越嚼越不对。用甜中和是不是？对，用甜中和，越嚼越不对。饼干味道越来越不对。对，然后张嘴看，就是沙沙的，然后都是红色的，然后整个这样在嚼那个血块的感觉，然后就吐出来，然后就发现，哎，我的伤口在就是大流血，我就跟我妈讲，我妈就叫我去急诊，因为那时候那一天好像是假日。你妈说不要再烦我。因为我隔天本来要规划我们家要出去玩，要去台中。你妈说真的扫兴了你。对，我妈因为这样子，她待在家，她就去台中。跟你发脾气。没有啊，没有。给急诊看一下，我就骑车去慈济，我就骑车去慈济，然后去挂号。你妈还不在你啊？我忘记了，我你自己说的，妈妈不想载你。我想说这可能是小问东西而已，可能他帮我止血一下就好了。好，就骑车去急诊，然后他看一看说真的在流血，对，所以他必须要帮我止血。但是如果一般的有意识的要帮食道止血，通常就是用加压止血。所以呢，我要掐你脖子。这样是让他喷血吧？加压。他就是他就夹一大球棉花，沾一坨止血药剂，伸到我的喉咙最深处，压进去，就像你在那个时候，你在口交他的那个棉，被顶到，对，而且是一边来的，不可以两边夹子哦，这样抵住，然后把它捅进去，恶心的想吐，然后就一直要这样吐出来，然后就这样一直来回交战，一直捅我的嘴巴，那时候真的很享受，超痛的。没有，那是不是伤口，然后就会恶心想吐，然后大概这样子来回花了大概40几分钟。然后都没有吐啊？你们就坐在要面对面的话，就一直这样捅。对，一直捅我，没办法，因为如果真的要电烧，就要全身麻醉，就要再排一次刀，然后让我去急诊留观室再观察看会不会出现，然后就是一直要含冰块。那你知道冰块很冰嘛，不可能一直含在那里不动，会冻伤。左边右边会坏的。对，我就一直在那边玩滚那个冰块，在那边滚来滚去，然后不然一个不然就卡到往后卡在这中间，就卡在这里。然后就觉得冰块有点尖，但是我又不敢往下吞下去，我就疯狂的灌水想要融化它，但是没有，它越来越尖的感觉，然后就在刺我这两边的皮肤，
然后我好不容易把它用小一点之后，把它努力咽下去之后，下午的感觉又回来了，我又在吞血了。然后我去跟那个护理师反映，说不好意思，我觉得好像又开始在流血，我可不可以再看一次那个耳鼻喉科医生？我可不可以去？他说好。你没有讲要吞冰块这件事。我说好像又出血了，就我刚对不起，我刚刚吞了一个冰块。我没有跟他讲过怎么用，怕被骂是不是？反正他就是看我没什么事，哦没什么事，但好像那个耳鼻喉科医生又叫不下来。反正他就是叫我先回去躺，要我观察。反正他们也不鸟我，然后我就是在急诊的病床上这样继续躺。然后说可能医生要过很久才会下来。然后那时候就是我不是下午去看的嘛，卡冰块的时间大概是9、10点，只能一直在病床上等。但我又不好意思去烦他们说。我感觉真的在窒息，因为我其实也照不到，我自己看不到，但是我就是一直有感觉在吞血，我就吞，然后肚子开始越来越不舒服，因为你知道血是不会被消化的，它只会一直累积在你胃里面，半夜大概1、2点的时候。你在那边待那么久？因为我睡不着，然后他又要在那个病床上留观，然后又没有办法叫医生下来。我就有点气恼，有点手足无措的概念。他们可能在想说你怎么还不回家这样。所以我就一直等，一直吞到2点，我真的是受不了了。你说我要展示给你们看了。对。我真的受不了，我想要 show myself， 我要 show off 给你们看。没有，那时候真的是已经到边缘了，就是一直累积上来，一直很想吐的感觉，想要吐出来。但是第一次吐没有吐成功。是往地板上吗？没有，往那个大水槽吐。因为不能直接吐在地上。你怕你有打嗝。所以我直接往柜台里面就吐。对。没有，然后就是走出，我就想说真的吐不出来。那时候就是半吐要吐不吐的，很恶心，真的是很痛苦。你就想想晕船的时候，然后你要吐不吐那种感觉。然后就要走回到我病床，然后病床中间会有柜台嘛，然后到中间，那感觉马上来了。然后要吐的瞬间，然后就急忙的跟柜台挥手说，就示意那个袋子过来，然后他就立马冲过来给我一个袋子，我就往里面吐。然后往里面吐的时候，那个嘴巴不是这样张开嘛，它是整个像喷射水柱一样，正满的空气往里面吐，是吗？对。有些会有空气啊，我自己觉得我是。像水柱一样喷血出来。对，像水柱一样，整个往里面这样灌血进去。然后它就一大袋嘛。对，我这样看。透明的吗？一整袋的血水，大概吐半袋。就给我们看。然后我吐完就整个半虚脱跪倒在地上，然后所有护士都吓。装可怜啊。没有，那时候吐真的虚，我真的是站不起来，我吐完之后瞬间半软，晕倒，马上 call 人过来，我刚刚看不到人。你大赌赢了，他真的有出血。我刚才不相信他。他们就瞬间围过来，然后推病床过来，然后把我扶上去，然后我那时候再拿第2袋，他们马上把那个血水拿去称，可能会有休克的危险，对他们去称，然后我就说示意我要再来1袋，然后就吐第2袋。吐第2袋，我就是都很多东西想吐。你那时候心情是什么？你那时候心情是什么？我那时候其实完全没有办法想事情，我就是只是想，我就是真的很想吐，但是有点非常气恼。你看吧，为什么我要走到今天这一步呢？你刚没有给他吐啊？你刚没有吐给他看？不是，这是第3袋，就是剩1点了。你在病床上推病床嘛，我想说急诊室还有什么地方可以推？他是推到一个急诊中的急诊区。我这是第一次进到那个地方，很厉害，很像就是会有很多生命维持器，很高科技的一个地方，然后就有3个床位，然后就1个人在里面，就感觉是急诊中的急诊室，我不知道那个专有名词。好，就进那边，然后马上就要签手术同意书，然后要打电话给家人。然后那时候半夜2点多打电话给我妈，她吓疯我就因为我那时候就吐完很气愤，我连话都讲不好。我说我现在要开刀了。我只能跟他讲说我要开刀。你说你很生气是不是？没有，我也没办法，我也不知道我今天会走到这一步啊。反正我就是他要我智慧生家人，就不知道等会怎样。我那时候就是经历到一次，因为我那时候真的感觉
随时都晕倒，然后好想哭，然后身边没有任何认识的人，甚至没有人看过影片，没有人认出我，没有人在乎我，还有我吐血。半夜2点多的时候就是送到手术台，然后一样就是打麻醉，然后但是是全身麻醉啊？对，全身麻醉。然后那时候我在想说，他们拖那么久，好像是为了要把我的那个开刀医生把它扣过来。因为最后帮我开的电烧的人是我开刀的医生，就不是住院医生。所以可能是这样。所以以为你没有假日哎。对啊，他半夜2点被我扣来开刀机，因为我吃了水饺。你不但骗他，你没有鼻窦炎，你还害他的假日整个销毁。对，隔天早上他就说。你到底吃了什么？真的吗？没有，他就问我说：“你是吃了什么？为什么会出现？”我说：“这是我就老实说，线下睡觉，8年级的线下睡觉。”他说：“这么大的东西你也敢吞？”因为线下睡觉就一颗球嘛，就是吞下去就一颗，不是直接吞下去。他可能就觉得说。我是一整个下去了，可能有一些壳啊或者什么的，你怎么会吃？他说下次不要吃这东西。然后他是很温和，他没办法，他事情都是就是招就是招，你说1个月就是吃粥很保险。所以扁桃腺手术最大的风险就是你乱吃东西，就这样而已。其他就还好，其他几乎没有什么风险。对，就是你的手术历程就在那边落下一个句点了。